一天一个 MCP 第26期，今天讲的是 Apple MCP Tools，苹果生态的原生能力终于也能玩转 MCP 了。Apple MCP Tools 是一套专为 MCP 打造的苹果工具包，直接把你的 Mac 变成智能助理。它能一键调用苹果自带的消息、邮件、日历、提醒事项、备忘录，甚至还能查地图、搜网页、找联系人，所有操作都能自动化串联，像拼积木一样组合成高效的工作流。比如，你可以让 AI 自动帮你查找会议笔记，找到相关联系人，发出感谢短信，也能批量搜索邮件、安排日程、设置提醒，全都在本地安全完成。安装也很简单，只需几行代码就能搞定，支持 Client 和 Cursor， 开发者还能本地运行，自由拓展。Apple MCP Tools 让你的 AI 彻底融入苹果生态，释放生产力新可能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你学会了吗？